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狗狗频道。在影片开始前，请订阅我们并开启小铃铛哦。如果要训练一只警犬，其实是相当的不容易。除了要有专业的训练员，狗狗的体能以及配合度，能不能与远景形成默契，这也是非常重要的一点。最重要的是，警犬都是牺牲了狗狗该有的快乐生活，转而为人类大众服务，真的是非常的伟大。大家好，我是狗哥，很高兴又与各位见面了。一般印象中，警犬的形象总是机警稳重，相当帅气。但其实很多时候，在他们心里，其实不过就只是个毛孩子。日前，日本就有一只警犬在接受表扬时，意外露出了可爱的模样。在领奖的过程中，居然还害羞了，超级反差的模样，简直是萌翻了所有人。这只德牧警犬名叫科维雷特，才年仅4岁，但它却因为仅仅用了3分钟，就破获了大人都束手无策的失踪案。超高的破案效率让警局与民众决定给他来个表扬。可以看到，在表扬大会中，他居然害羞的紧紧握着主人的手，一脸扭扭捏捏不肯上台，大家都被他的可爱反应给逗乐了。说真的，平常我们看到的都是威风凛凛的警犬，没想到私底下竟然这么的可爱。人类真的应该好好守护我们最好的狗狗伙伴呢。对此你们也认同吗？我是狗哥，我们明天再见。那么今天的狗狗报道就到这边咯，希望大家在观看的同时也能得到一定的启发。如果感觉不错的话，请您在留言区分享您的意见，也请为我们点赞分享，小编也会更努力为各位采访更多好报道的哟。